好，又来到了南投山西，要来去钓卷了。OK， 待会见了。继续探索这边吧，潜水舱里下。这边应该很多人下来，所以应该算是一个重点。今天用的是亮点，一样，五克。先抛一下，杆子顺一下，往下走吧。应该是没有氧，有矿了。哦，来一下哦。这边有一点点氧矿，应该是小尾的，抛个两三次就不赢了。了解了。OK， 继续往下走啦。这边也没什么鸟物，情况不太妙。哦，又有鱼来碰了，还小力的，应该都是小卷。滴水清澈，哦，岸边有鱼在咬，哦，咬边边，这边试试吧。通常濑区鱼都不少，但是体型都不太大，这种水浅浅的，不过是没什么氧化，目前。这边比较深一点，感觉比较有机会，因为它那个上面有支流，支流水流下来，食物应该蛮充沛的。往这边走，没人走。不过流头竟然没什么氧化。再试试咯。哦，中了中了中了！啊，要求就被你扒掉了。还没有哦，正直哦，落水咬。摇晃焦灼中，继续往下吧。这边试试看，这边前面是深沟，远方是浅的，不太好抛，应该要到对面去抛过来，再往下走，这边也没什么摇度。景色还不错，当作是运动咯。今年的河床又有改变，哦，连远方进水的区域也没什么鱼度，鱼真的有点少。连石头上也没有看到什么石冰的痕迹，不知道发生什么事。有啦，有看到零星的卷在游，零星的没有很多，量不多。支流吧。
个小支流枯水季的时候应该是会干掉。这边只能打游击战的，应该要有鱼柱在这边，应该是有鱼柱。接下来往下，还是没什么鱼柱。看这个路程是地上是没什么走过，不过竟然没有咬肚，真的很奇怪。我们哦，小卷小卷，二卷啊。这边零星的咬肚了。也是有来咬好几口，可是应该都是小的，没有咬紧。这边刚好也有一尾，哇，多高！哇，有一点呢，买买。走另外一边抛看看。哦，有了有了有。小支水啊。小小卷啊。哎，咬了好准。哎，这个小支水卷还是怕了。大支水都被钓光了。这一段真的很奇怪，这边也有咬几口，不过也是咬不太住，应该都是小卷。条条的，往上游走去看看吧。应该是家庭农业用。这边是桥下，应该是公顶，应该超多人在钓，所以水路呀就是水个几下，有鱼就有鱼。往上游走，有好几台深潭，不过因为太靠近路边了，应该蛮多人在钓的，尤其是钓沉底的啊，或者是手竿的，应该点早就被抄烂了。不过庆幸的是呢，没有什么垃圾，喝口水吧。这边应该有马口鱼啊，我水蛮大的。再往上走吧。看到有鱼在翻，那一闪一闪的都是鱼啊！我加你了，涉水过去看一下，这一池看起来蛮深的，后来仔细观察，其实也不咋深。那水底下也开始长出了一些青苔，所以鱼的食物应该还算够了。再加上天气热，鱼
雨应该懒得追。上个鸟讯，完全没有咬度啊！哇，上面路不好走，就到这边，先调查到这边，也没有什么咬度了。看样子今天状况不太好，有机会再去别庄看看。不咬就是不咬，拿它也没办法，连看到鱼在追都没有。干掉一下。哦，中了！哇，哇，断掉了啦！啊，今天的钓游就到此结束了，钓得不好啊，这个天气热，可能也都被抄得差不多了。好了，下回再见了，拜拜。